没有犯任何的错，也没有说错任何的话，那我只是语重心长。那每一位党员都有他们的权利，他们主张要开除谁，那就请自辩，那么照程序，那他们去提出嘛。哦，我再一次讲，没有违反我们党创党的精神、党纪、党纲，通通没有。但是如果要开除我党籍，那我们党内部有一定的机制会去讨论。那么我不会做任何的抗辩，主张开除我的人你们去提案吧。哦，我不会任何的抗辩。第一个，我绝对不主动退党，因为我认为我没有错，不能去家官庙公啦。哦，那个第二点，如果是党要开除，那就党来决定。但是我相信我们党的几位领袖们，他们都是政治的精英，他们有他们的智慧，那他们也会依法依程序处理。哦，我接受整个处理的结论，那我绝对不抗辩。哦，我绝对不帮我自己去讲话。好，我来看看这个民进党党内现在的问题是要换一个党主席嘛？赖清德是肯定，一定是因为同额竞选，他一定会当上党主席。得票率、得票数那个难不难看不重要，因为整个民进党党员有多少人要投票，这个恐怕跟整个大环境氛围有关。所以肯定赖清德要扛起民进党这个少康中心的那个责任。问题是他扛得起吗？他要怎么扛？我看了这个，他去这个各个地方跟党员情谊之旅，他说的这句话呢，我觉得民进党要改革恐怕越来越难了。这个标题哈，心头壳是这样写的：从基隆报告遇到党员喊开除高嘉瑜、王世坚，赖清德说违反党纪，从严处理。好嘞，我们先来讨论看看什么叫做党纪哈。来，民进党主席赖清德啊，他这个补选是15号投票，快投票了，这不用看了，一定当选。同额竞选的副总统赖清德11号晚上到基隆的台传中心举办的活动叫做向党员报告政见发表会，听取地方的意见。党员反映民进党已经失去纪律，无法约束党员，还有多位民众要求开除民进党立委高嘉瑜跟台北市议员王世坚，难以接受内部捅刀。好，来，我们来看看哈，今天民进党从817万票，假设是真的，到现在才两年多，跌了多少？跌了340几万票，剩下470万票，比2018年的480几万票还要少，整整跌掉了 40%。 从817这个基准来看的话，跌掉了340万票。民进党党员还有赖清德，你们好好想一想，高嘉瑜跟王世坚他们两个这么厉害，可以搬动340万票，可以把蔡英文在2020年拿到的票横扫，硬是把它给转移了 40%。 那你就找这两个人当党主席副主席就好了，他们两个呼风唤雨出来讲一些话，就会让民进党跌了 40% 的选票，是这样子吗？赖清德你头发干嘛你要不清楚？来，我们再看看怎么讲。赖清德说，党纪不严明，不会团结。他担任党主席后，会针对违反党纪者从严处理。我个人认为啊，党纪不严明这句话有问题。今天什么样的党纪最严明？金光党的、黑手党的党纪最严明。一个要靠党纪来维系党员之间的价值，那这个党已经没有救了，这个党与黑道无异。当年民进党创党的时候，我请赖清德想清楚哈，咱们差不多，我跟你差不多年纪，我们成长的时候差不多，当年的民进党是百花齐放，让大家觉得这个就是民主政治的典范，
你党内就是可以容忍各种各样多元不同的声音，所以我们才觉得说那个一言堂的国民党不倒，台湾不会好，所以我们前仆后继的投入反对运动。很多人都是这样子啊，吴子嘉当年还是民进党早期的创党党员，郭正亮，这些其实都是民进党内非常优秀的党员。今天再加上高嘉瑜，再加上王世坚，我们这样讲了，我给你修书了，王世坚加高嘉瑜去搭配赖清德跟蔡英文，你去做个民调，你去做个全民调，不要看民进党党员，因为民进党党员很多听他们的话都有助戏，你去做个全国的民调，你看看谁的支持度高，高嘉瑜加王世坚对上蔡英文对赖清德，做个全国民调看谁的支持度高，你就知道今天民意站在什么地方。今天一个新任的党主席赖清德还没上任就说要靠党纪来维护党，那你第一步就错了嘛。接下来呢，与会者说呢，过去民进党对假消息没有办法立即澄清，我告诉你哈，如果你还是这样认为，那民进党真的是掉了340万票，不只是刚好而已，还不够。你知道放假消息最多的是谁？是执政党啊，在野党怎么放假消息？在野党没有什么管道可以放假消息，执政党放的假消息最多。陈时中为什么大败？你去看看自由时报头条，什么一万剂啊，什么九月中旬就到货，讲了多少次谎话，哪一个兑现了？我们再往下看，他说呢，民进党是因为假消息太多哈，没有澄清，造成民众认知错误。哎，绝大部分的媒体掌握在你民进党手里，民进党掌握了所有几乎80%-90%。你去看看论文门，蔡英文的诈欺事件，台湾的媒体有几家报道？民进党执政掌握了所有的公器，公共电视、华视这些都你的啊，还有一大堆的这个侧翼，你今天怪说还有真的假的事实查核中心，这些不都是你的吗？那你今天跟人家讲说对于假消息查核不利，这真的是输得不够彻底哈，掉了340万票，掉了40个百分点的票，显然没有唤醒民进党嘛，这党还有救吗？好，我们再往下看，他说这个力道不足造成民众的认知错误，应该立刻开除高嘉瑜、王世坚。高嘉瑜的一失五命，行政失灵，对党内伤害大。他讲的有错吗？今天不只是一失五命啊，一失340万命啊，一个林志坚，整个选举主轴就是大家来查假论文、抄袭论文，结果你看出了一大堆纰漏，从国安局长开始，基隆市的候选人，然后屏东、高雄什么一大堆，全部都出来了。所以问题出在哪里呢？问题是出在林志坚呢，还是出在你民进党的整个党出了问题？林志坚会这样是因为他背后有一个力挺他的人叫做蔡英文，那蔡英文的假论文呢？蔡英文根本没有论文，民进党有人发难吗？赖清德你知道吗？你敢站出来说蔡英文的论文是真的？那如果不是真的，你怎么一句话都不吭呢？这样的人不该党纪处分吗？民进党内一个诈骗学历，如果当时他们有力挺林志坚，民进党会一失340万命吗？是谁该用党纪处分？赖清德你搞清楚没有？好，我们再来，他们说啊，对党内伤害很大，如果不开除立委选举也不要提名，因为民进党还没有强大到容许党员在党内捅刀，民进党没有强大到党员在党内捅刀，纵使你再强大，如果捅的刀不是事实，捅刀没有用。我再讲一遍，高嘉瑜加王世坚有办法左右340万票逃离民进党，那你也太高估了高嘉瑜跟王世坚。那2024年就给高嘉瑜、王世坚高嘉瑜搭配正副总统，他们两个一出手340万票跑掉，对不对？照你这样讲，他们有呼风唤雨的能力，那这样子他们在呼风唤雨340万票就回来了吗？
那不就是刚好当2024年总统副总统候选人吗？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在下方点下订阅按钮，也别忘了开启旁边的小铃铛。谢谢大家。